鼻涕呀，扫帚。你听见没有？这屋里的东西没告诉我。我家里的嘞。你的红花水果，再做家里的告诉我不要讲。我老公变好得意耶，你这么无聊，你无去当水女鬼啊？你是不是讲不识货？老公酷酷的，打来电梯耶，电梯啊，红色酷的面，水来了，红色，我叫啥么东？Thank you.